本视频介绍西门子 S5 TDY 编程电缆使用方法。本电缆不支持任何通过 USB PCI 总线扩展出来的窗口，必须用电脑主板源带窗口，也就是一般的我们俗称的 COM1。 我们这里可以看到，也就是这个 COM1 通过任何方法扩展出来的端口都无法使用。连接 PLC， 给 PLC 接上工作电源，打开编程软件。对于软件的版本，我们推荐使用 7.23， 比 7.23 版本更低的版本没有测试过。我们点击项目设置，这里目前显示离线， PLC 类型后面是空，我们双击，连接成功。这里显示目标 PLC 的型号，在退出本软件的时候请务必注意，不能够直接关闭，否则下次可能无法打开软件。点击这里的退出。